欢迎我们的蛙贵上来雨涵的广播电台，感恩您。以及呢，欢迎我们的黄正上来哟，欢迎您。在稍等大家过来进来的过程当中呢，记得呢帮我订阅、帮我关注、帮我按赞起来。我们先来聆听一下一路打金枝的 CD 专辑喽。生病公主，国内正是怪命，今季又求出身帝王家，老君得应怪害我驸马，照因白囝高官显将好名声，哼！Hello， 欢迎大家呢回到雨涵的广播电台，我们准时8点开播了哈。来，我们先来聆听一下这个电台的歌曲，我们的都马调，欢迎大家。欢迎收听雨涵的电台，准时8点，予你来笑嗨嗨阮的节目，陪凊彩，福气不断福运来，戏剧新闻报你知。歌团唱多自在，戏剧团成又表我亲手在。文化推动的电台，平安顺心吉祥感恩，欢迎您收听雨涵的广播电台。这几次呢，这样的歌词里面的台词呢，我们把它改成这4句联，然后呢改成这个戏曲传承幼苗我亲手栽。那呢这个幼苗的台语我上网所查呢叫做幼苗。你若讲这个苗栗啦，你会讲标栗吗？应该是不会啦但是呢，我上网查是这样子念，那我就跟着这样子念，不然呢，我都是么开头，应该是幼苗我亲手栽，应该是比较合理一点点啦哈。先欢迎我们的金财神上来雨涵的广播电台。欢迎大家进来这个刚刚也顺便提一下呢，来问一下大家你们讲这个苗栗的台语，你们会说苗栗还是苗栗？你们会讲哪个字开头呢？先欢迎我们的忍者呢，以及我们的 NOV 大大上来雨涵的广播电台。忍者很可爱哦，每次上来都说歌仔戏你好哦。今天呢没有看到苗栗对不对？我们通常都会以这个么开头，但是我在想，可能是因为我们被这个国语呢给懒到了就是会用这个国语的么开头来做开头音，所以可能是因为这样子呢，这个传统的台语他们说表栗。这我觉得也是有点奇怪了来，欢迎我们的这个陈耀，你如果是这个亲仔的话呢，是不是陈耀
这样是要讲吃个这个槟榔吗？等一下呢，要来跟大家报一下新闻以及今天的天气啦哈。先等我咳一下，因为有稍微有点痰哈很抱歉，先等我咳一下下哦。好来，欢迎回到雨涵的广播电台哦。抱歉，刚才给大家咳了一下下。因为呢，这几天呢，好像快感冒了哈。这个天气呢，应该北部的朋友有觉得呢，这个天气有变冷很多，包含呢我们的蛙柜在我们台北的朋友呢，应该是非常非常的冷。就像呢我们这个南部的天气呢，台南也已经变冷了哦。所以呢，大家呢不管出门在外以及在家里呢，都要注意一下保暖哈。来，欢迎我们的忍者，他说呢，歌仔戏当然不能断的哈，没错。所以呢，歌仔戏为什么我说要先论传唱再论传承就包含呢，等一下会提到了说呢，今天跟一个小作所呢，也就是照顾这些智能障碍的小朋友的地方呢，跟这些社工老师们所讨论到的事情哦再来，我们这个陈亚呢，你的猫咪的名字原来如此。我还以为要吃一下槟榔嘞真是一个天大的误会对，台北应该变得很冷但是呢，台北明天也要注意一下可能会降雨明天的台北的降雨几率呢，大概在50%到20%左右。我们的台南以及台中呢，大概在20%到10%左右。那我们的台东地区台东地区呢，都大概在20%左右。所以，尤其是我们北部的朋友要记得呢，携带一下雨具，带个雨伞带个雨衣感恩大家。感恩我们的这个陈亚说喜欢我的传承感恩你。那呢，今天跟大家讲一个好消息，我也有呢开始在与另外一个老师呢，另外一个编剧老师来讨论呢下一出的编剧有可能呢下一出是跟人家配合的，就是人家来写剧本，那呢我来录这一些影音然后我来录这个电台也有可能所以呢，先这个好消息告诉大家。我刚才有看到我们的水蜜桃说不喜欢吃蛙桂喜欢吃什么？我还没看到你就删除了，我都来不及欢迎大家呢上来雨涵的广播电台。雨涵的广播电台呢，每周一到每周五的晚间8点钟都有直播节目那别忘记帮我们订阅，帮我们关注，帮我们按赞起来这个8点钟的时间呢，我们广告呢不论是我们的文化戏曲啦，还有呢我们的今天的新闻，以及呢明天的天气预报都欢迎大家上来雨涵的广播电台等一下呢，有很多内容要跟大家聊聊，但是当然呢，不外乎我们先来听个歌曲这样子了先欢迎我们的美玲上来雨涵的广播电台。哇，美玲今天很早就有空咯，感恩我们的美玲进来，感恩你。以及呢，我们的蛙贵说原来他是不喜欢吃这个蛙桂，喜欢吃这个菜头粿原来如此。菜头粿菜头粿就是萝卜糕的意思吗？对不对？原来如此，是菜头粿跟萝卜糕应该是一样的了因为前几天呢，有大家在讲说有这个咸的蛙粿，我左想右想，我真的没有吃过这个咸的蛙粿只有这个萝卜糕呢加这个酱油的时候呢微微的咸，但是呢不外乎这个台南的酱油膏呢一样是甜的
台南呢没有这个不甜的东西了哈。来，我们来唱一下呢，我们这个一诺打金枝 CD 专辑里面的都马调，来给大家听一下哦哈。反空之时，山来无势力，并开故意出枪来打根基，不免强事假大义。驸马，若是完成我的条件，本宫得当原谅你哦。你听看卖，什么条件？向我行军神的礼仪，方才是骄蛮不将公保敬，现在是我失礼，爱压头将礼行。罢了，夫妻之间何必将事言精，害我今日将好事停。哎呀！强行逼我将军神礼来拜，我并非条工，将伊塞他洗手，是我不该照做将命，夫妻才能在和害。今日承认，这是你的错，本宫有冤要告状，你又能奈我何？照拼照行，我拢有照做，劝你过爱，免来啰嗦，带你记定，你呀做行。怎不对你啊？对你来量情，我不量情。这是呢我们传统的都马调哈，来唱一小段呢，来唱给大家听。如果好听的话呢，欢迎帮我们掌声鼓励一下哦。当然呢，明年度有很多的事情要做，等一下呢，一一的呢来跟大家来讲一下。也先感恩一下我们的牛奶先生还特别呢买这个水煎包呢来照顾钱蛋雨涵感恩你的爱心哦。哇，这个线上的朋友都非常的热情，有的跟我见面的啦，有的送礼的啦，有的呢关心一下呢线上聊天的啦都欢迎呢加入我们的群组里面在底下的连结有我们的赖群组连结当然要加入的时候呢要回答一个问题。叫做呢，你为什么要加入这个群组因为很多是诈骗的成员，所以说呢，我们现在有设定这样的公告，如果你要进来的话呢，需要呢回答一个问题感恩我们的蛙贵的掌声，以及呢欢迎我们的爱吃糖果的小可爱，欢迎你。再来呢，今天蜜蜂为什么没上线因为呢，我们这个台乐的混血儿蜜蜂呢，现在正在搭飞机赶回台湾的过程当中，所以说呢，没有上来雨涵的广播电台他在跟我聊天的时候呢，有跟我请假一下。他说我今天跟你请假一天呢，因为呢全家呢这个包含妈妈以及阿姨都要搭飞机回台湾，所以说呢会跟我请假一天。我说没问题啦，你欢迎我们的蜜蜂呢下礼拜一再上来晚上好，晚上好冷没有错。我们的可爱的这个小可爱在哪个县市呢？要注意这样的
这个天气穿暖一点，然后呢，以及有围巾的围围巾，然后呢，长辈族群呢特别注意你的长辈家人朋友呢给他戴个毛帽等等之类的今天呢，我的同事跟我分享呢，这个在网络上呢看到一顶毛帽等一下再来跟大家聊一下我的同事呢，今天跟我分享在这个虾皮上呢，看到一顶很可爱的毛帽，也就是说呢，上面一点一点、一球一球的，像是释迦牟尼佛一样这样子他就说呢，我觉得你一定会喜欢，所以呢，我分享给你原来呢，这个雨涵电台的这样的善心已经可以成佛了，这样子让我们的同事呢跟我分享这一顶释迦牟尼佛的毛毛，也感恩你再来呢，感恩我们网络上的小秋好朋友呢，他说早期呢这个看到这个美牙团卖药团这个呢在唱乞丐调的时候呢，因为他们家呢是这个杂货店，那呢他就回家去偷拿一些这样的贡糖呢，来分给这些美牙团的唱这个乞丐调的这样子也是蛮可爱的这样子了再来呢，我们的蛙贵说呢，原来如此，难怪没有看到蜜蜂没有错，他今天呢跟我请假一天事实上呢，大家也都非常的可爱就是都会呢跟我请假这样子了这个呢电台呢主要目的呢在传唱我们的文化戏曲，以及跟大家讲今天的新闻，所以呢别忘记每周一到每周五的晚间8点钟，欢迎你收听雨涵的广播电台。等一下呢，要来跟大家聊呢今天的很多的新闻等一下呢，继续来跟大家聊下去。不知道呢，这个线上好朋友有没有在做这个开计程车的呢？有一个这个司机呢，遇到一个酒醉的乘客他就呢给他限时说呢，你哪里开到哪里呢，必须要在这个半个小时的时间内呢，完成到达他的指定地点结果呢就开始威胁这个司机呢，然后呢开始拉扯这一些这个司机有一些肢体的冲突，再来呢，他在车上尿尿了结果呢，这个司机呢，赶快呢下这个国道呢去报警那呢也开始提告了，这样子这是呢这个计程车司机呢，蛮加衰了遇到这个乘客呢，你也是无解了虽然呢提告呢会有理赔一些钱啦但是呢他说呢赔了这3000块呢，光他的洗车钱也不够因为我们知道这个车子里面要大保养要大洗是需要很多钱的，赔个3000块呢，这个尿骚味是怎么可能去除的今天还有很多呢关于这个火灾的新闻就如同呢我们这个台中这个东海商圈这个附近呢专门在租给一些这个还在学生时期的小朋友呢租屋处就有一个租屋处呢在这个5楼堆放一些杂物然后呢早上呢起火了，也还好呢这些学生呢都已经出门上课了所以呢也好险逃过一劫，无人伤亡这样子另外一则也就是我们也是火灾的新闻也跟大家呢顺便也一起提一下这样子啦在我们这个高雄的三多商圈，哇，你看一个呢是在我们这个台中的东海商圈，
一个呢是在我们高雄的三多商圈哈，这个三多商圈呢，昨天晚上呢也发生了火灾，这个不动产的公司啦哈，结果呢烧到隔壁的这个银行，然后呢，这个不动产公司呢，它总共有4层楼都有烧到哦哈，所以呢，大家呢不管在用电的方面等等之类的呢，也都要注意自己的安全哈。等一下呢，来给大家唱唱歌曲哈，来唱个我们这个电视歌仔戏曲调，我们的花娇燕以及良夜之歌是我们女版的演唱法哈，所以呢，给大家来听听不一样的这样的演唱的方式哈。欢迎大家呢上来雨涵的广播电台，也记得呢帮我订阅关注起来。我们来听花娇燕以及良夜之歌。昆阳广播七早相守，幸福快些不离忧，为爱多做给百姓，连连今扫老优秀。哇，感恩呢，我们这个EDGE 大大呢上来雨涵的广播电台，先来个掌声鼓励鼓励。以及呢，感恩我们的小可爱说哈，好好听，还附赠了超多的爱心哦，哇，这个心意接收到了哈。再来呢，欢迎我们的玉音哦。玉音说呢，感恩老师好好听哦。哇，大家好了，好像叫这个老师哦，叫到我拢会拍摄，安尼就对了哈。感恩我们的蛙贵也来一个掌声哦。更欢迎呢我们的梁辉上来雨涵的广播电台，感恩大家呢无秀这个金卡有播哈，也就是说呢，这个呢来到我们雨涵的广播电台哟，感恩大家上来。欢
欢迎大家呢上来雨涵的广播电台，我是钱蛋雨涵。钱蛋的意思呢，就是在舞台上由男生去扮演女生角色哈。那呢，大家呢，不论你在做家事的过程当中，在呢陪伴家人朋友的过程当中，都可以一边收听雨涵的广播电台哟。那呢，你要说一个什么东西呢？你要说一个东西哦，欢迎你呀，赶快说。再来呢，一样来跟大家播报新闻哈。新北呢，这个12月18号哈，不知道你们还记不记得？我们上次也有播报过的这个新闻哈，这个新北的真仙呐，以及呢定18号有发生这个气爆案，对不对？那呢，他们已经修复完成了，也已经评鉴通过了哈。所以说呢，店家呢就赶回现场呢，赶快准备要来做营运了哦。那呢，你看哈，他在这个半个月的过程当中呢，可以准备来复工的原因，也就是因为呢，这栋大楼的结构呢非常的强，这样子啦哈。所以呢，这个12月18号，12月8号这个真仙呢，以及这个定18的这样的气爆事件呢，这栋大楼呢已经修复完成了哦，差不多呢，可以复工了。那呢，员工也差不多可以回来上班了哈。那呢，这个大楼的警卫呢，这些保全呢，就说太棒了，促进了这个商圈呢，大家呢都回归了哈。所以呢，哇，你看哈，今天呢，等一下要跟大家聊今天的主题内容呢，叫做你有没有讨厌的用词呢？为什么呢会用这样的主题呢？跟大家聊聊呢？等一下继续跟大家聊下去。为什么呢？今天会用这样的主题呢？说，你有没有讨厌的用词呢？因为我个人呢非常讨厌那种这样子，就后面都没有回应了。我想说，到底呢你是有接收到还是没有接收到？我宁愿呢你打一个字好也好这样子哦。但是呢，其实有很多人的习惯我包含我朋友的习惯，他都跟我讲什么了？他说，因为呢是最好打的，就是一个字，然后按个空白键就出来了，甚至呢不用按个空白键随便点一下呢就出来了。所以呢，每个人在用字的方式呢都不一样，甚至呢，有的人很讨厌呢这个脏话，但是呢，其实脏话呢对我们来讲就是一个语助词嘛所以说呢，来问问呢线上的大家，你有没有什么呢？你讨厌的用词，甚至呢，有很多也没关系，甚至呢，你讨厌的事情啊，也都可以跟我们做分享哦。今天呢，在问这个编剧的时候呢，我的老师给我一个建议了他说呢，你尽量找呢，这个差不多年龄层的这样的编剧在沟通上呢比较好沟通，以及呢，如果吵架了比较快速的和好那我就回应他说呢，那知道会吵架为什么要吵架呢？我不知道因为我很久没有跟人家吵架了我不主动跟人家吵架，就是说呢，人家如果对我们不敬的地方呢，我们就先退一步，那呢，改天这个人我们就不要找就好了所以我很少跟人家吵架的经验。我想说呢，对啊，如果说呢要找这个同年龄的人这个吵架之后呢比较好修复那我们究竟为什么要吵架再来呢，等一下要来跟大家聊聊呢一些劳资的这一些明年度薪水上涨之外呢，还有对一些这个生育的补助哦来，我们刚才小可爱说呢，你要讲一个东西你要讲什么东西我还没看到呢线上朋友有看到他说什么东西吗？欢迎大家呢上来雨涵的广播电台，先来唱个歌曲给大家听一下我们来听一下传统的七字调，感恩大家。
非常好顶啊，是伟大，虽然为尊，你敢知？天的君亲属啊，着招牌，君在亲上，你敢不知？在家好庙啊，对你的挺胸，高贵公主犹如天上升。出家了，你对谁人尊敬？生平公主对我来说明。哇，这一首呢，传统的7字调，用我们一路打金枝 CD 专辑里面的歌词来唱吼，在论这样的身份地位，那呢可以听到说吼，这个不论是公主也很生气啦，驸马也很生气啦吼。今天呢，我在跟这个小作呢，也就是照顾这个智能障碍的这个小朋友的社工老师们哈，在讨论说呢，这个下学期的课程哈。他们说呢，哇，怎么不带一点这个道具啦哈，来给我们这个小朋友来做体验哈。我说呢，基本上哈，歌仔戏呢，我们说哈，这个无歌不成戏啦，什么意思呢？歌仔戏呢，当然以歌为主。如果呢你的没有以歌呢为主的话呢，那就不成戏，就不叫歌仔戏。所以说哈，我说呢，要先以传唱为主。另一个方面是说呢，当然哈，也可以给小朋友体验这些道具啦哈。但是呢，对他们的未来有什么帮助，这才是我所想的。哇，这个社工呢跟我说哈，哇，非常感谢你哈，这个多么为我们着想这样子哈，就是说呢，我想的都是说哈，如果呢他今年的智力呢，假设只有这个6岁也好。那呢，从我们的第一个学期开始上到这个年底的时候呢，我至少也要让他成长个0.5吧，不然呢，我去教学歌仔戏呢，有什么意义呢？你们懂我意思哈？就是说呢，不只要让他们传唱下去。我要让他们的智力呢是有增长的，这样子呢才有意义嘛哈，不是说我去教歌仔戏而已。那呢，如果只要传唱歌仔戏，如果只要教歌仔戏呢，这个就不需要我来做了啦哈，有很多歌仔戏的老师能做，这样你们说对吗？哇，他听得好感动哦，也回馈我很多很温暖的话语哈。哇，听得我真的都起鸡皮疙瘩了。尤其呢，他在说哈，在这么单纯的在这个复杂的社会里面呢，有这么单纯的想法，以及哈，也是要保护好自己啦哈。然后呢，我们的蛙贵说呢，你也很讨厌哈，啦哈，对我也蛮讨厌这些，就是单一字哈，讲完之后呢就没了，我们就无话题了哈，就是句点的概念了哈。那当然呢，我们的丽华说哈，传唱歌仔戏呢真棒，感恩我们的丽华。抱歉哦，刚才有断一下，是因为我刚才调了一下我的麦克风了哈。感恩呢大家上来雨涵的广播电台，等一下呢来跟大家讲哦，明年的劳工哦有什么样的好处哦。明年呢，劳工有第一呢，这个薪资要上涨了涨个1000块也好了当然呢，大家也要注意通常呢，这个薪资上涨呢，你们所猜这个物价呢，一定也会上涨。
所以说呢，也是不用高兴的太早了哦。就是呢，这个薪资上涨的其一呢，就是呢，这个物价呢也会跟着涨了哈。再来呢，另外一个呢是我们这个病假哈。通常呢，我们请一次病假呢，当个月的这个全勤奖金哈就会被扣完，对不对？那呢，这个政府呢，这个劳工哈。病假明年度开始呢，这个全勤奖金哦，以日为计算，就是呢，它不能整笔给你扣走这样子了哈，它只能扣0.几这样子的概念了哈，所以呢，这也是一个好处哦。另外呢，还有这个育婴的留停吼，当然呢，可以开始以这个日为计算了哈，也就是说呢，你可以跳着，不一定说呢，一定要从头请到尾。那呢，当然呢，也还有呢，这个双亲的话呢，你就有60天的这个育婴的留职停薪的假了哈。再来呢，当然还有这个生一胎呢。补助10万元啦哈，那呢，当然呢，你生2胎就那个20万，生3胎就30万哈，可以叠加上去的啦哈。这个呢是这个生育的补助啦哈。当然呢，还有一个叫做家庭照顾假，但是呢，我不知道家庭照顾假是什么了哈。再来呢，你说呢？这个又刷到你了哈，没有恶意，但是呢，可以好好讲话吗？我也是好好讲话。哎呦，这个呢，雨涵的广播电台呢，特色就是这样子啦而已啦哈。那呢，如果你真的不喜欢看的话呢，就再刷一下，就到隔壁电台咯哈。这个啦，我也没办法，就是呢，我也没有恶意，但是呢，我就回馈给你这样子了哈。通常呢，大家呢酸民呢，我就是你回馈给我，我回馈给你这样子了哈。除非说真的是太多的这些回馈呢，我才会请我的管理员帮你们晋升这样子了哈。再来呢，是我们这个青年的基本法哦。明年度呢，这个青年的基本法要开始改这个年龄，以及呢他们可以做什么事情呢？等一下呢，跟大家继续来聊下去喽。明年呢，这个青年的基本法呢，因为已经3读通过了，所以明年18岁以上到35岁以下呢，都是青年哦。然后呢，有这个可以选举的啦，可以罢免的，还有很多的补助专案啦哈。所以说呢，先恭喜我们的青年。当然呢，我也包含在内了哈，就是呢，本人现在27岁，再差这个35岁呢，差个7岁呢，就到了这个不是青年的时代了哈，有点可怜。再来呢，来跟大家播报一则日本的新闻哦。你们还记得呢？前几天在我们台北的新闻呢，有这个手榴弹啦，这个汽油弹的攻击事件。今天呢，在日本的这个静冈县有这个工厂呢，这个塑胶工厂呢，有人闯进去，然后呢，泼洒不明的液体，以及呢，砍伤了人，然后呢，砍伤了15人。幸好呢都没有这个生命的危险，但是呢这个攻击的人呢，这个嫌犯呢也已经抓到了，其实呢跟这个工厂呢是有关系的啦哈。所以说呢，你看这个不管是随机伤人啊，以及呢有目标性的伤人呢，也都请大家呢平常要注意安全一下喽。大家呢有吃过这个草莓大福吗？在我们屏东呢有一家非常好吃的这样的草莓大福啦但是呢经过一个部落客所分享，结果呢哇这个生意大卖这个这个妈妈呢包来不及卖啦每天呢只睡2个小时。
他的子女呢看了很伤心就呢赶快请这个部落客呢帮忙删这个影片，以及呢叫大家呢不要再分享了然后呢开始暂停接收订单。哇，辛苦这位妈妈呢包这个草莓大福了既然呢生意好到呢来不及睡觉，这样子就对了啦通常呢我们做生意呢只担心呢没生意了想不到呢他做生意担心呢这个订单太多没时间可以睡觉了欢迎大家上来雨涵的广播电台，我们每周一到每周五的晚间8点钟呢都有直播节目，等一下呢再穿插一下呢我们的歌仔戏的歌曲对啊，这个真的是很不容易想不到呢订单多到呢他真的包来不及了如果呢有做生意的人呢也祝福你们生意兴隆，然后呢也类似像他这样子了我们可以暂停一下订单1个月，然后呢暂停完之后呢再恢复的时候呢希望也可以生意继续来了再来呢穿插一下歌曲是我们的莲花铁三郎以及风萧萧感恩大家，我们一起来聆听这首电视歌仔戏曲调莲花铁三郎以及风萧萧。太祖金雕娘红面，鬼哭提棍昂首雷霆，唯独公主尊幸福马路会我心幸，一闹成兵，叫万姓。尊神加倍鼓将礼敬，听说笑歌罗军敌因，推虎吹义轮虎兵。山林惊伊小小红灯，哎呀，困在道边，困在道边，遐里清灵，不由归阿姨红灰影。这个呢是我们歌仔戏的传统曲调，不是传统曲调，电视歌仔戏曲调抱歉，还介绍错误了歌仔戏的呢电视歌仔戏曲调，什么叫做电视歌仔戏曲调呢？也就是早期呢这个不管是杨丽花啦、叶青啦，甚至呢黄香莲呢在电视上做歌仔戏的时候呢所创作的曲调，所以说呢叫做我们的电视歌仔戏曲调。那呢传承下来之后呢给我们的不管是舞台上的演员做使用了甚至呢明戏班来做使用呢这样的电视歌仔戏曲调，我们安插在这个一怒打金枝的 CD 专辑里面呢，代表着说这个公主呢不去给这个驸马，也就是她老公的爸爸妈妈呢给她祝寿，结果呢这个不去祝寿呢，这个驸马当然就很生气的回到府内呢，要跟他理论，发现呢他睡在这个桌子的旁边，假意在睡觉。哇，你在想说这个房间里面呢明明有床不去睡，为什么要睡在桌子旁边？就是呢故意呢给这个驸马呢所看说我就是故意的，我摆明呢就是故意呢不去呢给你爸妈拜寿这样的意思啦
我们这个YOKE 大大说哈，你来了，但是呢心术失踪了哈，嘿，真的我也好几天没看到他了哈。先欢迎我们的可恩上来雨涵的广播电台，掌声鼓励鼓励。没关系哦，我想心术师兄呢，可能跟这个 PT 呢小蘑菇可能去看别台了哈，应该是了哈。来，欢迎大家呢回到雨涵的广播电台，也欢迎我们的淑英，我们的马来西亚的朋友呢上来雨涵的广播电台。以及淑英说呢，马来西亚也下雨啊，没关系的，因为呢，台湾呢这个北部应该也下雨了哈，这个蛙柜那里应该也下雨。那呢南部呢说这个台南地区呢下午有小小的降雨哦，也跟大家提醒一下哈，明天北部的降雨几率呢大概在50%到20%左右。那呢台中以及台南呢都大概20%到10%左右。以及台东地区呢，大概也在20%左右哦。所以说呢，大家呢明天携带一下雨具，不管呢你的雨衣、雨伞、雨鞋啦哈，都记得带一下，不然呢就要超商购买了哈。再来呢，汪贵说呢，这个台北也是没有错。听说呢，昨天越南据这个蜜蜂所说昨天越南也下雨，所以说呢不论是这个马来西亚啦，我们的台北啦，以及呢我们这个越南呢也都下雨这样子大家注意一下天气预报啦哈。再来呢，欢迎我们的洛奈上来雨涵的广播电台，欢迎你上来。欢迎你哦再来呢，刚刚呢有跟大家播报到不论是日本的新闻台中的新闻高雄的新闻等等之类的来播报一个快乐的这个台北呢要开呢这个吉伊卡哇的这个常设店什么叫常设店呢？以前都是这个快闪店就是说呢1个月之后就收掉了，然后呢半个月之后都收掉了这样子了那呢这一次呢要常设店以及呢这是全球的第2间而已啦欢迎呢我们这个吉伊卡哇呢欢迎来台湾这样子就对了。虽然呢我不看这个动漫等等之类的但是大概知道这一支呢是什么东西了那呢如果有喜欢这个吉伊卡哇的人，以及呢还有什么拉拉熊还是什么熊呢，好像也在这个台北有一些快闪的展览这样子了感恩我们的诺奈上来雨涵的广播电台。诺奈是哪一国的朋友？是大陆的朋友吗？那呢你是哪里的？比如说大陆的哪里？还是你是马来西亚或我们新加坡的朋友呢？先欢迎我们的 KAHY 大大上来雨涵的广播电台。然后呢这个 KAHY 大大说呢小赖呀，什么叫做小赖呀？是这个洛奈是你认识的朋友吗？是不是这样的意思呢？不然小赖呀是什么意思？再来呢也跟大家讲一下刚才有跟大家聊到吃的这个草莓大福等等之类的你们最近呢有没有什么喜欢吃的甜点呢？也欢迎跟我们分享大陆的兄弟你在大陆的哪里呢？比如说是像浙江啦、绍兴啦、福建啦、厦门啦，还是上海啦，还有什么地方？其实我不太清楚了还有蒙古，听说呢蒙古地区现在也开发的不错当然他们有这个广大的草原的地方，也有呢这个市中心开发的还不错的地方，所以说呢这个是去过我们朋友呢跟我们分享说呢他也去过这个蒙古这样子
哇，这个东北这边而且还下雪啊。那呢要注意保暖哈，虽然说呢，这个大陆应该这个下雪啦，或者是什么呢，是很常发生的事情。那呢，大陆呢，跟大家推荐一下，不论呢你在这个淘宝还是在哪里呢买得到呢这种比较长毛的这个毛线衣啦里面这个刷毛的衣服呢，欢迎上这个不管是淘宝或哪里买买他们大陆那边的这个里面刷毛的衣服呢，真的非常的保暖。我为什么知道呢？是因为呢，我爸去年在这个大陆那边买完之后带回来给我们我发现说呢，原来跟我们台湾这样子的这个发热衣真的完全不相同。我们的发热衣挡了之后各也贵烘，就是还是会稍微冷，但是他们这个刷毛的衣服真的穿到你只会热而已，所以说真的欢迎大家要买一下啦这是我良心推荐这是因为呢我实际有穿到说，包含我现在直播上我里面也都还穿一件这样的刷毛的衣服这样子。那呢欢迎我们的这个洛奈感恩你。然后呢你们那边零下26度零下26度，请问你现在躲在房间里面吗？有没有开这个暖气呢？要我是受不了了应该不太可能踏出门了我们这个蛙贵说呢，这么冷啊，没错。蛙贵跟你分享一件事情跟我们线上朋友分享，在呢我爸这个生病的过程当中呢，我们去到这个大陆所跟他们那边的人呢所分享说呢，我们骑车在10分钟或半个小时呢才可以到这个公司的时候呢，这个大陆人说呢，这么幸福啊，我们开车呢都大概1-2个小时才会到公司，你们这样算超级幸福了，这个骑车10分钟就到了这个叫做呢没有比较没有伤害听到之后我整个大傻眼，想说哇，如果呢开车1个小时到2个小时呢才可以去上班了那我平常呢7点上班，我大概5点就要出门，然后呢我大概4点就要起床，哇，这个回到家呢也来不及睡觉了啦再来呢，我们的诺奈说呢，有机会呢，欢迎呢来这个大陆玩，然后呢，以及这里的人都非常的热情，以及呢非常欢迎台湾的同胞来内地看看，然后说实在，大陆呢没有大家想象的这么恐怖，只是说呢你们那边随时随地都有这个照相机，真的是非常的恐怖了真的是说走出去之后呢，你就看到那个上面的这个照相机了一直在亮，一直在亮，一直在亮这样子了真的是满满的照相机。再来呢房间里是25度啊，并不冷，但是外面很冷这样子了欢迎我们的佑君以及文雄上来雨涵的广播电台，欢迎2位以及呢佑君以及这个文雄都是姓李，欢迎2位李先生欢迎您。再来呢我们这个呢黑龙江呢的冰雪大世界，等我一下我转一下，冰雪大世界呢很美的，然后呢这个吉林省这个松花江的松花也很美哇，感恩你的推荐掌声鼓励鼓励一下。先欢迎呢各位上来雨涵电台的观众朋友呢，帮我们订阅，帮我们关注，帮我们按赞起来。我们每周一到每周五的晚间8点钟都有直播节目那呢只有礼拜四是我们台语的电台，就是闽南语的电台。那其他时候呢都是国语节目都是由我主持人钱蛋雨涵来做主持。前旦的意思呢，就是在舞台上由男生去扮演女生角色，这个叫做前旦。我们先来唱一首呢我们的7字连空奏呢给大家听一下这样子了那呢也欢迎线上朋友聊聊天等我喝一口水，感恩大家
好嘞，我们来聆听一下七字连空奏，欢迎大家喽。秋难改，中中心锁水人在，夫妻好海呀，已经上水七十相守，将人笑海，相亲相爱，以爱君对心拼败咧呀，实在太爱恋来。我回府何受亲像姑娘，羞愧又分开，红记笑脸啊，无悔注定悲哀。一步经春选骄傲自带，往下成天台，过古迈。冤家当尊啊，当心抓住财，情深渐将心地带，何言论理何以在？何以来拜改？这首呢是我们这个七字连空奏哦，也就是我们传统的七字调来改编版本哈，从头唱到尾，从这个前奏唱到这个中间段，唱到尾奏这样的概念哈。在我们一诺打金枝的 CD 专辑里面呢，把它放在这个驸马呢以及公主呢吵架的过程当中，他们各说各话哈。这是我们的七字连空奏，感恩我们的蛙贵说好听哦，感恩我们的蛙贵管理员，以及呢欢迎我们的柔语上来雨涵的广播电台，掌声鼓励鼓励。先跟大家介绍一下我们这个蛙贵呢是我们这个雨涵电台的管理员这样子了哈。先跟大家来介绍一下，欢迎大家进来雨涵的广播电台哦。明年度呢，除了这个一路打金这个 CD 专辑以外呢，明年度还会再做一出戏。那呢，这一出戏呢，我们也在找这个编剧导演啦也在磨合当中。那呢，也欢迎大家呢，如果你会写编剧的，你会导演的，你会地方戏曲的朋友呢，也都欢迎呢跟我们讨论一下下哦。那呢，刚刚呢有跟大家播报到很多新闻啦来跟大家播报一则呢我们花莲的新闻啦有这个路人呢，他带着这个手电筒他说呢，路上就算有这个路灯，但是呢，非常的暗啦所以说呢，他就带着这个手电筒，不小心呢晃呀晃
照到了这个对向车道的这个外送员。那呢，这个外送员呢就上前跟他理论跟他说呢，你照到我的眼睛呢，跟他做这个柔性的劝导。想不到呢，两个呢发生了肢体的冲突哦，也遭呢这个警方呢就到达现场去做关心，为什么呢会发生这样的肢体冲突这是发生在我们的花莲的新闻哦。再来呢，我们的楼宇呢跟大家说大家呢明天可以看灯光秀了。那呢，在这个八卦山的这个灯光秀呢要开幕了哦。哇，原来如此。所以呢，如果有住在不管是这个中部朋友的啦甚至呢明天刚好放假日，所以说呢这个北部朋友以及南部朋友呢都欢迎到我们这个八卦山去看这个灯光秀哦。跟大家小小广告一下了那这个资讯呢来自于呢我们的楼宇的提供，感恩你哦。再来呢跟大家说广告一下前几天呢这个新年好话的4句联 Podcast 呢有上线了，以及呢在我们这个大丰我们的大丰日照以及惠山基金会呢所教的这个都瓦调，我也有呢把它上传呢在我们的短影音里面。所以说呢，如果呢有喜欢呢这个滑这个短影音的朋友呢，在我们 YouTube 里面有这个短影音哦。那呢欢迎大家呢可以进去所收听一下，以及呢再来慢慢的新年好话也要收录进去了大家呢都可以线上所学。所以呢刚刚有大家说呢喜欢我唱的歌曲以及好听的朋友呢，短影音上面呢都有上字幕，欢迎大家呢所把它学起来哦。第一次听，这是属于什么腔呢？你所刚才讲的这个7字连空奏，对不对？这个是我们台湾的歌仔戏，在呢你们大陆那边呢，在这个厦门福建叫做湘剧，也就是草字头的湘，你们叫做湘剧啦那呢是用这个闽南语。那你们那边好像叫闽南话，对不对？那我们这边叫做台语那呢来发音的，以及呢这个所唱的曲调呢，刚才叫做7字连空奏，也就是呢我们传统的7字调的延伸版来，我来唱一下7字调给大家听，让大家知道呢什么叫做7字调。我们用最简单的新卡北北照三关该瓦兽医回中晚来唱唱看欢迎我们这个若奈的提问哦。来，我们来听一下7字调。新卡北北呀走三关，带我所有回中原。放下世人是无人管，一心只想保全。四盆无单百姓为无风无摇花未开。等待来三个来等落水。落花心花照开。
是的，我们的丽华说呢，七字调呢好像是最经典的哈。没错，七字调呢为什么是最经典的呢？因为七字调哈是我们歌仔戏的国歌，也就是大家所知道的哈。这个王宝钏呢以及薛平贵呢，他们分开了18年。这个呢，薛平贵呢回来找这个王宝钏的时候呢，所唱的这个新卡北北照三关，该瓦寿衣回中晚。也就是呢，这个徐佳莹把它放在他的歌曲里面的这样的歌曲，所以说呢，同样是七字调，每个人的灯温呐，也就是说呢，每个人的韵味呢，所唱的都不一样了哈。这就是为什么呢，我们歌仔戏呢，就如同一块海绵一样，我可以呢这里吸取一点，那里吸取一点，那呢变成我自己身上的东西。我也可以呢跟现代剧来结合，那呢所演出来的东西，不一定是你们所看过的东西，但是呢歌仔戏就是一块海绵，所以它呢可以容纳很多呢各式各样化的东西哈，也可以容纳一些杂耍的啦，也可以容纳京剧进来啦，也可以融入呢一些客家戏进来这样的意思啦哈。再来，我们的洛奈说什么？你马上删掉，我来不及看了。再来呢，跟大家小小的预告一下了哈。由于呢，明天6日2天呢，这个雨涵电台是休息的啦哈，所以呢，我会上传呢这个短影音上来哟，就是呢由我们这个一天顶李进仔3万吉的寿喜不在5福灵文。介绍到这里，到这个五福灵文到底呢是什么样的意思，什么样的含义在里面呢？我会上传这个短影音了哈。当然呢，我昨天呢花了一点时间，把全部的这些新年的好话呢，把它录制起来了。当然，我们这个五福临门后面呢，还有六六大顺、七七报喜、八仙添寿、九爻灵文、十全十美。大团圆，那呢就到我们下一集的短影音呢，也会跟大家做介绍哦吼。尤其呢，我们的 Podcast 节目也有上线了吼。当然，在我们底下的资讯栏连接这些新年好话呢，免费提供给大家。所以呢，在底下的资讯栏连接有我们的云端连接吼，可以下载这个新年好话的4句联哦。这个呢是不藏私的啦哈，给大家呢这个学一下了哈。因为你不太懂帝王花跟这个七字呢有哪些不一样哦。帝王花是一个曲调吗？那我先截起来，然后呢我回来呢我晚一点呢来听听看哈，这个帝王花是不是一个曲调？还是呢，它只是一个你说的地方戏曲，是吗？我先截起来了哈，然后呢，我会上网听一下有什么不一样的地方，这样子了哈。感恩我们的洛奈的提供，不会冒犯的，我告诉你哈上来呢都不会冒犯的了哈，你有问题呢尽量的提问，尤其呢我们是分隔两地的朋友了哈，所以说呢你有一些东西或许是我没有学过的，也或许呢跟我们的地方的戏曲呢我们是不一样的这样子了哈，也有可能哦，就是名称有可能是不一样的这样子。帝女花OK 没问题。那呢我晚一点来听一下这个是什么样的曲调，还是它是一个地方戏曲这样子了哈。感恩我们的洛奈，非常好哦。有问题呢大家就提问了哈，因为呢小弟呢知识浅薄，所以呢我不会的我就告诉你们说我真的不知道了哈，甚至说呢现在也没有什么时间可以去读什么书，所以呢下一出的编剧呢我也会找人编剧，也就是因为这个道理了哈。感恩大家呢上来聆听雨涵的广播电台。刚刚呢七字调也有唱过了，
七字连空咒也有唱过了，当然不外乎呢这七字的一整趴下去这个七字连、七字摇板跟我们的带七字一也要唱一下给大家聆听一下，说呢原来呢七字有这么多的延伸版这样子了那就让我们准备来聆听这首七字连、七字摇板跟带七字一，不外乎呢，当然再让我喝一口水了感恩大家。好嘞，让我们来听一下呢，七字连、七字摇板跟我们的带七字一。公主最事理不明，颜色予人心头痒。当酒假使爱生病，奈何饮酒心不惊。驸马晓心，无将伊，竟为爹娘望千里。风风远边冲了去，军队起灵来吃亏。大水风滚难消去，也歹八宝金寿衣。驸马无讲世情义，并个红颜听伊。这首呢是我们的七字连、七字摇板跟我们的带七字一这三首曲调呢把它串在一起这样子了欢迎我们的伟成上来雨涵的广播电台，他说呢雨涵晚上好，以及呢哇贵好，感恩我们的伟成。伟成呢又准备上来帮我们扫地了，是不是？刚刚呢唱这样的七字连、七字摇板跟带七字一在我们一路打金枝的 CD 专辑里面呢代表说这个驸马呢拿了这个藤条打完金枝之后当然呢要赶快的绕跑了，以及呢让这个公主呢自己来收尾。但是呢这个公主在说我就算呢这个摔坏我上面头上的这个凤冠以及呢拆坏我的衣服呢也难以呢吞忍下来，所以呢我一定呢要去禀报呢我这个皇上的爸爸那呢这是我们七字调的延伸版，我们的七字连、七字摇板跟我们的带七字一再来呢有发现呢我今天为什么要穿这个大学 T 昨天呢打开这个衣橱的时候呢突然发现说对耶，以前买了很多大学 T 虽然现在呢已经27岁了穿这个大学 T 呢看起来好像不是这么的顺眼的这样子了但是呢偶尔呢装一下可爱这样子了装一下年轻也好所以说呢特别呢把这个大学 T 呢给它翻出来节目的最后呢我们不外乎一定要做这个腹式呼吸法，感恩3件事情。我先问一下大家呢昨天有没有听这个雨涵电台的好友坊电台，觉得好听吗？以及呢下次呢还想要邀请什么样的朋友上电台呢当然这个荧幕情侣这个小鲜肉要到明年度才敲得到了啦因为呢他本人很忙，所以说呢还有特别跟我讲说呢最近呢是敲不到了，要到明年度才敲得到了那也没关系，让我们呢一起来做这个腹式呼吸法，感恩3件事情我们这个蛙贵说呢超好听，感恩我们的蛙贵管理员以及呢感恩我们的小秋我们的邱燕秋抱歉卡词了，感恩我们的邱燕秋说呢这个郑老师好，感恩我们的小秋
小秋呢，是我呢今天早上临时突然间想到说了，不然给他取个名字叫做小秋，听起来呢，蛮可爱的因为呢，他也有帮我们呢，在这个群组里面做互动以及呢，脸书的留言他也说呢，这个以前看到这个美亚团他都会呢去拿这个贡糖给他们，我觉得蛮可爱的一件事情，所以呢，给他叫一下小秋了能接受吗？我们这个燕秋了欢迎我们的黄姐也上来雨涵的广播电台，她说呢，大家晚安。再来呢，因为有朋友进来但是呢，我们原本准备要下播了，但是原本准备要先做这个腹式呼吸法那当然不行再让我们唱个歌曲啦来，我们刚刚呢还有一首怒骂调没唱到，但是呢，我觉得这个怒骂调比较生气一点点的，我们不要唱怒骂调，我们呢一样来唱个我们这个花娇艳以及呢我们的良夜之歌，这样好吗？准备起来这样子的花娇艳以及良夜之歌听起来比较顺耳一点点了让我们一起来听听这首电视歌仔戏曲调咯。昆阳广播七早相守，幸福快乐无理由，为爱多做起拜寿，绵绵今宵老优秀。我有看到我们这个小秋的留言，他说呢，郑老师呢今晚帅气又美丽感恩你的称赞。刚刚呢也跟大家小聊一下说呢，这间大学梯是因为我打开这个衣橱呢，发现说对早期呢买了好多这样的大学梯就想说呢，不然搭一下呢，装一下可爱一下啦装一下说呢，自己还年轻这样子啦那呢，刚刚呢笑场出来呢，是因为我看到说呢，我们这个伟成说准备呢要来扫地的时候呢，我们挖柜我们的管理员呢还很配合他说呢，脚已经抬起来了，可以扫了啦
伟成呢也很认真哦，叫各位的客官呢，这个脚抬一下呢，他扫一下地板，然后不然呢，等一下要清场哦，这个东西呢不要落在这里了哈，记得手机、钥匙、钱包了哈。有没有跟我出门一样呢？这个都要念一下了哈，手机、钥匙、钱包都有带才可以出门这样子了哈。再来呢，我们要来做这个腹式呼吸法，感恩3件事情。现在呢，跟着我的声音一起吸气，吐气，吸气，吐气，吸气。吐气。我们现在呢要来观察自己的气息哦，不论呢是在鼻腔当中，在喉腔当中，在胸腔，在腹部，甚至呢贯穿到脚底，甚至呢贯穿到脑中，都让我们呢来观察我们的气息在哪里，以及呢不论呢你是用鼻子呼吸，还是呢你用这个嘴巴来呼吸都是可以的哦哈。来，跟着我的声音一起吸气，吐气，吸气，吐气，吸气，吐气。让我们来感恩3件事情，不论呢今天在工作当中对待你的主管，对待你的下属，对待你的同才、你的同事当中，甚至呢，在家庭当中呢，对待你的长者，对待你的长辈族群，对待你的这个小朋友，对待你的兄弟姐妹，甚至呢，这个陌生人哈，这个不管是超商的店员也好啦，这个呢百货公司的柜哥柜姐也好啦，都让我们呢来感恩3件事情。感恩第1件事情，吸气，吐气，吸气，吐气。感恩第2件事情，吸气，吐气，吸气，吐气。感恩第3件事情，吸气，吐气，吸气，吐气。你是否呢也感恩了3件事情呢？也感恩我们的伟成的分享哦。空气呢多么的清晰，世界呢多么的美好。感恩我们的伟成。也感恩呢大家上来聆听雨涵的广播电台，我们每周一到每周五的晚间8点钟都有直播节目哦，别忘记呢帮我们订阅关注，帮我们按赞起来，也更欢迎你们呢帮我分享出去，分享至你的脸书，分享至你的 IG， 分享至你的赖群组让更多人知道雨涵的广播电台哦。雨涵广播电台呢，专门在推广我们的文化戏曲，以及呢跟大家讲今天的新闻小知识，还有呢明天的天气预报哦。欢迎大家呢，我们礼拜一再会了哈。那呢也跟北部的朋友说提醒一下哈，明天北部的降雨几率呢，大概在50%到20%左右。这个台中以及台南呢，都大概在20%到10%左右。这个台东地区大概在20%左右哦。所以说呢，注意一下哈，这个携带一下雨具哈。感恩我们的蛙贵的晚安。以及呢，感恩我们的燕秋呢，我们的小秋说呢，感恩郑老师，感恩，也感恩我们的文雄哈，文雄说了，老师晚安哦，感恩我们的文雄。哇，
这个世界真的多么美好哈！就如同呢我们伟成所说的哈，你看大家互道晚安，大家呢互称不论是老师啦哈，以及呢感恩呢大家呢上来聆听，也感恩呢我们一起来做这个腹式呼吸法，感恩3件事情哦。这是呢，从我们一开播开始到做到现在，已经呢这个第85集了，都有来做这样的腹式呼吸法，这是呢最感恩的事情啦哈。也感恩我们的伟成，他说呢晚安，咔嚓困的卡五饼啦哈这是没错的哈。说到呢这个咔嚓捆的卡五饼问一下大家呢，你们昨天呢有没有收到这个圣诞节的礼物呢或者是呢我们平安夜的时候你有没有收到圣诞节的礼物呢如果没收到的朋友呢劝你今天晚上呢早点睡一下，看明天的这个圣诞袜里面虽然已经过了这个节日呢，会不会蹦出礼物这样子啦人咧讲这个较早困的较有面而且呢较早困的这个面梦会做较多啦美梦呢都在这个呢梦里面这样子啦所以说呢先许个愿看呢，你今年想要什么礼物咯开开小玩笑祝福大家呢平安顺心吉祥感恩。节目的最后呢，让我们来聆听一路打今日的 CD 专辑咯，感恩大家上来雨涵的广播电台，我们下周一再会咯。有这之间何必将思念情，害我行咧将好事停。哎呀，强行逼我将军神礼来拜，我并非条工将伊使，当时失手是我不该，照做将命负责才能再好爱。本经永远要搁做，你有灵来我好。照拼照行，我拢有照做。听你讲爱，免来啰嗦。我记你他，你那做你阿爸对你。感恩我们的小秋说呢，这个郑老师再见，大家再见哦。感恩我们的小秋。以及呢，话贵说昨天呢，我说我的圣诞老公公呢，好久没有出现了你妈说呢，已经沉睡了原来如此，那这个妈妈呢，有点残忍就像呢，我的同事呢问我说呢，你从几岁开始呢知道没有圣诞老公公这一件事情我说呢，我告诉你这个我从小呢就爱看戏了所以说呢，我每次看到这个圣诞老公公的装扮呢，我都想说到底又在搞哪一出了所以呢，我这个从小到大呢，没有呢真正的相信过有这个圣诞老公公的时候这也就是为什么呢，我家人非常的省钱，也不用准备这个圣诞节礼物的时候了再来呢，伟成说呢，有虾皮买的恐龙塑胶喷漆，老婆呢居然领了之后呢，把它当成我的圣诞节礼物那你就勉强收一下吧。话说为什么呢要在这个网络上所订购呢？这个喷漆不是在这个小北百货还是哪里就买得到，还是因为比较便宜一点点当父母的呢都有做过这个圣诞老公公原来如此。那呢我的爸妈比较幸运一点点因为呢我从小到大不相信这个东西，所以他不用当这个圣诞老公公
当然啦，其他时候养我的时候呢，跟礼物呢是不外乎的啊，好，吵着玩具的时候呢是一定要的哦。原来网络买几乎半价，哇，原来如此，那当然要在网络买哈。好嘞，节目的最后呢，让我们一起来聆听一怒打金枝的 CD 专辑喽。大家晚安，我们下周一再会。对，小山，我的心头怒火起，决心将你来教死。你给我等下，怕你唔知你唔知伊。今日请你食竹笋炒肉丝，你要做啥？我要教死你。你自首。真惊当前看对爱，大家当手只看海。想变做事，想摇摆，不要打落，凭你心地改。爱讲变做万金之苦，带着阿头来面诉。哎呦，哪会这么疼？当着我是拍金赛夫，你免相骗，无通寸金。怪爱对我上帝的边个咯？别插话乱讲，咱都无空间通参详。驸马今日上该用，三打金鸡不通用。观众，你有想要看无？哇！怪爱你太过分，两摆斗我够无够？你真歹心，唔离互我走，我要亲嘴甲顶头，互你过到我门草。你还阁唔知悔改，想要看的，给我一摆扑啊声！观众热烈扑啊声，金财宝满大厅，三打金鸡假是你这只狐狸精，过来孝心，互你着车囝。公主做事理不明，言虽互人心头硬，动手假死啊医生病，奈何忍气哦心不平。驸马孝心无将面，因为爹娘啊望妻离，风风翻边啊将了去，分泪去灵啊来吃亏。大水风管难消去，也歹白宝金寿衣。驸马无够找情义，便可光阳平义。